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先问一下肖医师，酷酷少的原因爸爸换，有些人是体质敏感，有些人是温度气候一变哦，就很容易酷酷少。那还有一些人哦，这个长期找到不明原因酷酷少。那另外有一种人是这个胃食道逆流或者胃的症状啊，结果反映出来也是不由自主的酷酷少。肠胃科医师来讲，咳嗽确实有点奇怪了哈，但是咳嗽真的是在肠胃科门诊常见的一个主诉。那通常都已经去耳鼻喉科、胸腔科都绕过一大圈了。所以我们今天讲说这胰腺加底少哈，我先举个例子，其实就是我自己啊哈。今年年初的时候，我每次来录节目哈，现场应该很安静嘛，不能咳嗽，对不对？可是我一直忍不住，一直要咳。从1月一直延续到快4月。那就是因为我1月份我看了一个病人，那个病人刚从大陆回来的台商，他咳很厉害。结果看完他以后，隔3天我就开始咳了。咳到完全。所以你怀疑他传染给你？是他传染给我的，我非常的确定。可是呢，那一咳很惨，我用了各种药物，包括非常厉害的吃到codeine很强的那种麻醉性的止咳药，都解决不了。结果最后说啊，难道我自己是会胃食道逆流吗？我真的给他吃胃食道逆流的药，吃了1个月才好了。所以你怪错病人。对，不，我自己连我自己都诊断不清楚，因为我很清楚，明显是我先感冒了，先有感冒症状，然后之后呢，居然最后咳嗽治好。是用这个 PPI， 用我们常用的肠胃科的抑制胃酸的药才解决了。所以有时候在鉴别诊断本来就很难。所以说引发咳嗽的7大原因，我们通常讲说第一个呼吸道的原因，那呼吸道原因常感冒嘛，或肺炎啊，这些都有可能会咳嗽。那所以倒数第2个咽喉的问题，你感冒的时候咽喉发炎也会咳嘛。那最后最严重的一定要找胸腔科的肺癌问题，一定是。一定是也是咳嗽的原因。可是中间这4个包括鼻涕倒流，鼻涕倒流怎么鼻涕一直往后流，然后刺激咽喉也会咳啊。我讲我们肠胃科的胃食道逆流也会咳，然后在过敏性的咳嗽也会咳，还有气喘咳。那中间这4个这个咳呢，就可能没有什么痰。但是假如说是感冒、肺炎或者肺癌，这个可能痰很多。所以我们最起码我们先把这个咳嗽呢，就是分成有痰的咳跟没有痰的咳。假设没有痰的咳呢，可能跟呼吸道的关系就比较小。那只要痰比较多，跟呼吸道关系就比较大。那我们在肠胃科，我最近也碰到一个国小55岁的一个退休的老师，他会咳嗽咳很久都没有好。他已经去看了4、5家耳鼻喉科医师，都去看过。那看过奇怪咳嗽都没有好，最后一个 ENT 耳鼻喉科医师跟他讲说，怪怪呢那也在顾东伯后他说你要不要找肠胃科试试看？就他才被转过来，我说这听起来我说有没有痰？他没有痰嘛，好，这个时候我就跟他做胃镜下去看。果然没有错，他是胃食道逆流。OK， 那同时他还是一个紧张的人嘛，那我们就给他药一样就是跟我一样，就给他一点 PPI。PPI 是胃药，对，就是抑制胃酸的药我们叫质子胖普阻断剂。那因为紧张嘛，就给他一点点调节自律神经的药，才把他的咳嗽给缓解掉。对我们肠胃科来说，太油也会诱发逆流，所以刚好又不太甜又不太油，加起来在你喝加柯师傅其他是厉害。因为我们今天在讲咳嗽的问题我要举一个我最近碰到一个病人因为现在是刚好是暑假嘛那前几个月刚好有一个国中3年级刚毕业的女生，那她考完高中联考以后呢，妈妈就带来了。其实她来的主要目的是要来减重。她160公分，发育很好的一个女生，75公斤，太胖，太胖。她妈说现在反正高中联考考完了嘛，来减重。那我就看她整个，奇怪，这个眼睛的下眼袋的地方有黑眼圈。那我一看呢，这从经验告诉我说，你鼻子过敏他吓了一跳，说你哪里在？因为你的眼睛告诉我了。他说对，我从小就鼻子过敏。他说那还用什么药物？就开始讲了，因为15岁的女生居然会长期用药因为她慢慢就讲，她说有啊，我就是国2开始会气喘。那气喘她就去看胸腔科吧，先看耳鼻喉科，她咳嗽一直没有好。后来就被转到胸腔科，证明是气喘。气喘他开始用药啦，气喘有很多药，包括说喷的有时候没效，喘的很厉害，就开始吃类固醇。类固醇吃了就越来越胖，本来大概60几公斤这1年多，国3嘛，整天都那边读书，慢慢胖到75。好，这下惨了，我说你的体重上升跟吃到类固醇
应该有关系。而且他本身又是过敏性鼻炎的人，好，我说还要测一下过敏源。一测果然对一堆东西过敏，好，包括尘螨啊这些东西。我说这些东西一定要先避掉，这样你气喘才会好。那一般避掉过敏源之后，同时把类固醇停掉，好，那开始减重。他在4个月的时间减了大概12公斤，气喘也好了，好，气喘也好了。那这个过敏的鼻子过敏也好很多了。所以我要讲是说，他一开始的那个咳嗽哦，其实应该是过敏咳。哦，好，是过敏咳，但是用一般的方法，一直觉得他是一直用药，一直用药，那就用药的结果呢，体重上升，体重上升去压到胃，这个逆流更厉害，这逆流呛到一点点，呛到气管去，就会造成气喘，更加重，所以他后来类固醇就喷了没有效，要用吃的，所以是恶性循环。我们双管齐下，先把它的那个过敏的源头找出来，同时把它这段期间体重的上升也解决掉，逆流也解决掉，所以过敏解决了，逆流解决了，那他的咳嗽当然就解决掉了，这样才都根本解决问题。那我曾经碰到一个75岁的女性病人哈，她跟我看糖尿病已经相当久了。但是他的就是糖尿病控制的还可以，可是呢，因为已经20-30年的糖尿病病史，他有点神经的病变，所以他肠胃也不太好，因为我们肠子的蠕动都要靠自律神经嘛，所以他有神经病变之后有一点便秘的问题，那便秘的问题我们开一点软便的药给他，本来也都已经不错，控制得很好了，可是年初的时候他开始出一点问题，他去咳嗽了，咳嗽我第一次开简单的咳嗽药，我们 Medicom 我们开一下，结果他没有比较好。那后来他就没有再跟我提咳嗽这个问题了。他自己居然跑去西药房买药。他去西药房买药，买了一些止咳药。他说，我吃这个比较好。他就吃了一段时间。说下次回来的时候跟我讲，肖医师，我已经3天上不出来了。完全上不出来。那我们当然仔细去看，说他到底是吃了什么止咳药。一看呢，哇，里面居然有codeine，有可待因。这个案例事实上是发生在2年前的过年的时候。那后来在前年就2017年的9月，卫生署就下令了，所有的 OTC 就是你可以买得到的成药呢，里面就不准有可待因。因为可待因是我们医师变成医生处方签了。对，也就是我们在处方的时候，我们会很小心用。因为用太多，有时候虽然它会止咳，可是呢，它也同时呢会让肠胃的蠕动变慢。我们现在目前我们国家规定是12岁以下是绝对要开那个药，非常的小心。然后所有成药里面是不准含有这样的成分。我想这样子大家用药才有保障啊。特别小朋友要使用这个要很小心，一定要经过小儿科医师诊断以后，觉得要用才来用，不要轻易去使用的。